楚，楚天佑，楚国的楚，苍天护佑的佑，楚天佑。我要炸喽！陆洛源，风来水泄，这源泄之名可是取自文雄于姓《小园赋》里的词句：“红笺陆洛，柳下风来。”这民间有所谓公堂一点珠，民间千滴血，你可曾听说过？约莫听过。听过就是听过，没听过就是没听过。什么叫约莫听过？放开你的爪子。这古圣有言，得贤天下治，不用贤则天下亡。放肆！偶尔啊，天地作屋，繁星为幕，也不失一番潇洒惬意啊。你怎么亲我嘴啊？嗨，我闻到你身上有股女人香。那你就亲我。哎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哎，这福来缘凑，姻缘一事最是难料。年轻人应该胸怀鹏志，不该纵性于吃饮嫖赌，否则纵是有万贯家财，亦将迟早败尽，日后落魄穷途，或因浪荡失德而招引杀身之祸。我们这一路上山明水秀的，难道你不觉得心旷神怡吗？骂够了没啊？你要是不想说，我们也不会勉强。不简单呐、啊！父母之恩，云何可报？慈如河海，笑若鹃尘。你等着，你很快就会有报应。这以所当宜，不偏不私，律法之道，公明而已。荆轲有寒水之悲，苏武有秋风之别，关山则风月凄怆，龙水则肝胆断绝。